开腾讯视频 APP， 首页搜索《饭局的诱惑》第二季，更多幕后精彩花絮等你来看。大家好，我是吐槽大会的策划人。你们怎么可以这样吐槽我？老师这么多年来给我们送来了这么多的祝福。聊蔡国庆老师，你们不叫上我妈，她知道了要生气。365个祝福，实在是听不下去了。中国流行音乐为了照顾你都跑不起来，你说。都是他们自己写的，全都是他自己，每个人都是自己写的，跟我没关系啊。我说蔡国庆老师来，咱们就不应该吐槽，咱们这一期节目应该改，就应该夸。骂你蛋还有我的个。我觉得咱们这次吃饭这个诱惑，我别掉以轻心，你得帮我。妈的，你弄他们。要么就吃饱，要么都吃好。饭不吃够钱，聚宴最长远，这个饭局诱惑。欢迎各位来到饭局的诱惑。一开始我们就要用一个方式来揭露我们今天邀请到两位新社员的人生有多么的奇特。奇特，我们要靠这个方式呢，是玩一个叫做 I Never 的游戏。Lady Go， 马咪咪，请介绍一下 I Never 的游戏规则。请所有人伸出你右手的五根手指头，如果有人六指的话，没有关系，可以窝起一个来。我说我从没做过的事情，那如果不巧你做过，你要掰掉一根。谁先把五根全部掰断？谁受罚喝酒。另外我们特别不鼓励这个游戏针对任何个人，完全没必要，对不对？是一个公平的游戏。好，我先说第一个，我从来没有把头发染成粉红色。好，马德老师铺梗的那会儿我就听懂了，我就知道了，有一个人也中文。对呀，上过节目吗？我就一石二鸟嘛，现在那换我了啊。对，到您。我从来没有故意做一个节目踩所有的大明星把自己往上抬。那根颤抖了，手指头伸不直了，那就是骨头长歪了。是我干的，是我干的，但是是我干的。那换国庆了吗？咱们弄他们啊、咱们弄他们好不好？弄他们，弄他们啊！真弄不到我们，真弄不到我们，弄不到我们。从来没在台湾主持过节目。好了，让我就听你的。我从来没有在台湾主持过节目。该我了，该我了，该我了，该我了。我从来没有学过相声。哎，谁学过？没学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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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也没学过，我也没学过。全世界都知道我没学过，还真没学过。学过吧？没，一天都没学过。你不能掰掉一个。他白用掉一题了。哎呀，而且自己要掰掉。我自己不用掰吧？但大家都没学过，你自己要掰。我刚才应该说我从来没有姓过马就得了。马建也来。我从来没有上过春晚21次。哇！国庆上过21次。一共才办了16次，你想想看。一个晚上上2次。幸亏你说了21次，上过1次的不用上。你就是人家的零头哎。好，严书记，别看着我想啊，这也太明显了。严书记，你直接说。我从来没有谈过恋爱啊。我从来没有谈过恋爱。那你不把我们都害了？大家全掰一个没关系，反正那个人离死不远，没事。好，来姜思达，别看我，我没有在针对你啊。好的，你听好了，我从来没有当过模特。你当过模特？你但是
卖袜子吗？什么黑历史啊？快点给大家讲讲。我跟你说是为什么，这就是为了爱情，没有办法，因为是我女朋友自己开的店，然后也卖不太出去，然后说哎呀，就你吧，你还卖不出去还找你当模特。那我先干了。啊对啊，行，干了干了干了。谢谢谢谢大家，敬马东老师。驱邪呀你。敬马东老师。好，大家刚才透过 I Never 这个游戏已经见识到了，我们今天来这两位大明星呢，一位竟然上过21次央视的春晚，然后他还有好多你们根本想都没有办法想到的事情。你们谁有出现在芬兰的电视上面过吗？ No. 你们有人10岁就出专辑的吗？ Never. 我们欢迎大明星蔡国庆。谢谢大家，谢谢。厉害。还有他带来的李诞。我是大明星的粉丝李诞。好，我们今天邀请了两位贵宾来加入我们的新社团，成为我们的新社员。是的，成为新社员呢，必须要有一个宣誓的过程，请你们把手放在苏格拉尼诗上面，我讲一句，请你们重复一句。我以苏格拉尼的名义起誓。我以苏格拉尼的名义起誓。本人快快乐乐、平平安安加入饭团社。本人快快乐乐、平安加入饭团社。不撒谎。不撒谎。不撒谎怎么过？咋可能呢？不撒谎。李诞，你看着我，不撒谎，不撒谎，多爆料，多爆料，多爆料可以，多爆料，多爆料。若为此事，酬劳不要。若为此事，酬劳不要。必要需要。哎，你嘴怎么缝上了？国庆说酬劳还是要。这两个人防范得很凶。好，各位宣誓完毕，谢谢。好，加入了，加入了。好，接下来呢，我要提醒大家一下，我们今天来到这边，除了接受饭局的招待之外，我们也要玩游戏狼人杀。这个游戏考验的呢是各位推理的能力以及说谎的能力，你们要能够瞒住你们的敌人才有机会生存下来。所以一开始呢，我们有一份说谎问卷要跟大家聊一下。李诞，你常说谎吧？我常说谎，我常说谎，我今天刚刚进来就说谎来着。我见着马东老师就哎，马东老师，我是从小就喜欢您，从小就喜欢你，然后就特别喜欢你。你是不是常常在外面说，吐槽大会的流量比奇葩说好10倍？我没我没说过，这个是大家有目共睹的。奇葩说怎么不会啊？3季加起来跟我们一样的，没有3倍，太打人了。奇葩说啊，红过节目。啊，我先干一下啊，这个。好了，既然你干，大家一起喝。来来来，得罪了，得罪了，得罪了，开玩笑，开玩笑，开玩笑。没事。我说没事的时候，我在说谎。吐槽大会是你策划的第一个节目吗？算吧，也不是我一个人啊，就是还有很多大家一起。所以等于是你初出茅庐的第一个节目就打败了马东在电视圈修炼了10年下来做的节目。哎，你说巧不巧？来来来，我再喝一杯，再喝一杯，再喝一杯。所以如果马东上你们吐槽大会，你就会这样糟蹋他，对吧？马东老师不敢，我们其实邀请过好多次。他怎么那么精明啊？啊，对，他去我们一看不敢，真聪明，哎，就。所以国庆他去了的呢？但是人家就得到了很好的收益啊，对吧？什么？口碑也特别好啊，点比如播放量也特别好。可是你怎么知道国庆老师去了没有伤心呢？没有，没有吧？没有吧？不是伤心了，已经都简直崩溃了。他们有讲了很多你不想哇，讲了太多，哪有啊？太多是我这辈子不愿意听到的话。而且以我这个级别啊，你不能乱讲话的。对，啊、对，那在吐槽里面简直是。哎呀，你们是不是常常把明星骗去以后再糟蹋人家？不会不会，这个不会，因为明星都其实都脾气都挺不好的。你要是你真的要弄他，他会弄你的，我们不敢。这得这么说，马东啊，还有那个社长啊，康哥，就他们这吐槽是很火，必须得说。是，因为你们奇葩也没请我。哎，怎么
回事？没请我？啥叫？我一直如果论感情关系的话，我一直想先请其他的。国庆老师是这样的，我跟康永哥我们有共识，就是我们相信啊，奇葩说是一个长线节目，越是大牌越放到后面，和那些昙花一现的节目是不一样的。有那么多大牌，肯定往后面放嘛，对不对？马东老师说到长线的时候，我就已经在等了。我估计下一句就是说我，没想到还用了一成语。所以你虽然敢在节目里面吐槽别人，可是在生活中你是很不愿意跟人家起冲突的。不太愿意，真不太愿意。你最近一次跟人家吵架是什么时候的事？可能就是哪天录节目吧，我其实不是吵架的，就是如果有人说比如迟到啊，我就说你为什么要迟到，你给我解释一下。这是嘉宾还是工作人员？当然是工作人员，当然是工作人员，我疯了，我哪有那么勇？如果嘉宾迟到了，我说啊，没事，然后一关门，谁带的？为什么迟到了？出来！只能这样，根本不敢跟人家发脾气。但其实马东老师在我年幼的时候就骗过我一回，您还记得吗？您还记得咱俩第一次见面吗？在我上大学的时候您就见过我，当时您还没离开那一家网站，您还在做项目，对，然后又把我骗去了。那个康永哥，我送了一本我的书给您，就是那个，这是我之前送，我特别谢谢你还拿着，就这本书里前面，我很重视别人送给我的书的，谢谢。虽然人家告诉我说你在微博上面骂我，可是我还是懂。谁告诉他？是不是太差？是不是？书的第一部分叫扯经，然后当时呢，我那一部分是发在网上的，发完以后，突然我就接到一个电话啊，说你是李诞吗？我说啊，我们马东老师看了你的作品，很欣赏，想给你拍一个网剧，你明天来那个哪儿啊，来办公室见一下。哇靠，我还大学生，我就特别激动，咣就去了。马东老师来了，行，没问题啊，你这个写得好，小伙子真有才华，咱们拍网剧啊，走啊。没多长时间我就听到了他辞职的消息啊，就彻底的离开了那个。你知道为什么吗？就是因为我决定要拍你的网剧，然后领导说你辞职吧。什么眼光啊，这是。这就是我离开那家机构的前后。我们为什么要在这个桌上讨论说谎这件事情？根本没有必要，每一个人都在说谎，你们有没有一句真话？真的，那不是我开玩笑的。他这么说完我就想起来了，在之前我一直没有把当初我见的那个天才写作少年和今天的李诞对到一块儿。坏人啊，马咪咪耶。Yeah.我们号称饭局，要让客人边吃边聊。对，这道菜我们这道菜叫做，没关系，大家先吃吧。来，这个菜是根据我来的吧？就是蛋蛋嘛，是不是？其实不是，这才是为你。这个是刚从鸡窝里拿出来。就端到你餐桌面前的苏宁超市为你准备了。你瞧瞧，哎呦，我的天哪！下一个难道是那个特别薄的手机吗？就要感谢。哎呦我的天哪！薄不重要，2000万拍到你脸上了。你看，2000万。什么2000万？是正反都是2000万。正反都是2000万。OPPO 21拍照手机，给我加杯水行吗？我太能说话了，这喝完了。Hello， 小伙子真性感。感谢刚掏出来就送到你餐桌的苏宁超市，冠名饭局的诱惑。感谢2000万拍脸上的 OPPO 21拍照手机联合赞助播出饭局的诱惑。随着我们要进入今晚的狼人杀游戏呢，我的助理法官王炳祥呢也来到我的身后。然后在之前的节目当中，我曾经让颜如晶代理过法官的职位，你坐在我的位置上面，当时是为了让你跟王炳祥进一步认识，结果颜如晶告诉我说你跟他连微信都还没有交换。他没找我，现在就加快。所以如今这个是
这个是你喜欢的型吗？可以接受。现在就加吧。好。李诞是我们新出现的才子啊，不敢不敢不敢。IQ 这么高的话，应该玩饭局狼人杀表现的会很好才对。李诞 IQ 有多少？我还真测过，我上次测的那个是126，好像是，很高啊。但是那个测的，就我觉得是那个题啊，它是英文题，严重的影响了我的发挥。我觉得如果是中文，应该能更好一点。好，这局游戏当中呢，我希望李诞可以表现比较好，因为毕竟你玩过了，可是国庆老师没有玩过、哦。我努力吧，我努力。饭局狼人杀游戏规则为：三名狼人、三名村民以及预言家、女巫和猎人三名神职。村民与神职都是好人，与狼人阵营对立。狼人每天夜里杀死一人，预言家每晚查验一人身份，女巫有一瓶解药可救活被杀的人，还有一瓶毒药可毒死一人。女巫只有守夜可以自救，两瓶药不能同时使用。猎人死后可开枪带走一人，村民无任何特殊功能，白天根据他人的发言判断身份，投票主角可能为狼的玩家。马兄，你先看你的角色。哦，哦，好的，浮夸，浮夸，浮夸。下一位。看完了。什么？好紧张啊！哇，都是好演员呢，都是高手。李晴天。天哪！哎，好，晴天。气了。接下来，金靖。张思达，装装爷是狼，狼本人颜如晶，婷姐还要要用到这个吗？要那么看吗？要不我看一下。马建岳，嗯，李诞，啊，没点开，没点开了，没点开了，笑死。有没有用过手机啊？这个手机心里其实也是这样，一旦拿起手机啊，好来了，好，看到了，看到了，再看一眼，他有些许紧张，哎，社长大人。可能是演的，他露出和善的笑容，应该就是抽到了可怕的角色吧？对，可能是演，可能是演。来，挺有意思的，高手来了。好的，各位都知道自己的角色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第一个夜晚了。好，各位，天黑请闭眼。狼人请睁眼。我内心很想做，就做狼。我觉得能做一个狼的话，那个配合完去杀人，我觉得特别过瘾啊。我自己知道我是什么身份。最好的玩家就是马东。很有安全感。全场听我的，我觉得表演更精彩，演技爆棚，高玩。狼人，你们要杀的是谁？达成协议了吗？杀的是狼人，请闭眼。各位，天亮了，好，眼睛可以睁开喽。各位，昨晚被杀的有两个人，被杀的是一号跟三号。三号，你有什么遗言要说？我不知道是女巫毒的还是狼人杀的，没有关系，我觉得狼人杀的也挺准的啊。我是预言家，我昨晚查杀的是金靖。金靖是一匹狼人，
OK， 那预言家死的基本上这一局就很难玩了啊！我替大家默哀一分钟。你都死了，你为什么还要跳出来查杀？你退不退死？我能不死的吗？你都死了，咱俩是被杀的，你都死了，你出来踩这干什么？那马老师有惊喜吗？对呀、啊，你有惊喜？对呀、啊，那我退死。我是全场唯一预言家，昨天晚上查杀八号，李诞是狼人。不知道我是被毒死的还是被狼人杀，但是我觉得我应该是被杀的。但至少这个女巫应该是个聪明人，是个晕巫，就是你没有必要在第一晚上直接就出来把人毒死嘛，对不对？这个时候就万一毒错了怎么办？李诞是我昨天晚上查杀的狼人，我说完了，这是我的遗言，你退死。听你的。嗯，退死是退不了的，只是退预言家的身份而已。啊，所以两位都讲完了遗言了吗？我离开之后，第一晚把李诞投出去，至少我们死得其所。快走吧，快走吧，真是死可瞑目。好，我们要带走一号跟三号，李擎天跟马东离开我们。拜拜，马老师。拜拜，拜拜，再见，再见。好帅啊！真的很酷啊！这个挺帅的。八号，八号！马东老师演技浮夸，哎，不到我说是吧？你可以说没有关系。我呢是女巫，然后呢，我就把马东老师给扎死了。我为什么要扎他呢？就是我觉得他是那个德高望重嘛，我就想看他被喷。我确实是胡乱扎的，我确实是胡乱扎的。结果他就说出了那么一番话啊，说明我扎中了，居然是个狼人啊！万万没想到，瞎扎也能扎中，居然是个狼人。他是女巫是吗？他讲这样讲，你不得就这么信啊？不能信，这是一个骗人的游戏，关键大哥。李诞，我跟你讲一个更让你高兴的事情啊。我们待会儿把他拖回来，可是他身上挂了一个挂了的牌子，表示他不能够再开口跟你辩论了。所以你爱怎么骂他，就当着他的面骂他就行了。我没有，我觉得马东老师这是演技浮夸，就是大可不必。好，我们把被称为浮夸演技的马东先生带回我们的现场来吧，给他挂上挂了的牌子。好，马东，你不可以再对于游戏的过程发表任何意见了哈。只可以对来宾提问而已，这是你回来的。我可以提问啊。你可以对来宾就节目内容提问，不可以对游戏内容提问。明白了，社长大人。那我们从小猫开始啊。我先表明一下我自己的身份，我是一个好人，然后我是全程闭眼玩家。两个死者，刚刚八号有说他是女巫，他毒走的。毒走的马老师还是毒走的马老师？那个是被狼人弄死的。那我只能先相信你，好不好？然后那这位的话，可能就是被狼人杀的。被狼人杀的话，他在杀之前跳了预言家，然后给四号发了一个狼牌，对不对？那我要重点听一下四号怎么说。我暂时不相信他是预言家，为什么？因为马老师在死的时候逼他退水，他退了。如果他是预言家的话，可能不会那样的形式退，有道理。所以我觉得预言家可能还在场上。我要听晶晶的发言，过。好，晶晶，你发言。好，四来发言，国庆老师，我的话你是可以相信的。三号他是想怎么玩？因为他日常就是这样，他上一把死也会说我是预言家，然后发一个马上要说话的人说我查杀，他就是想炸一炸我。如果我真的是头狼，我就会哎好慌张，但是我刚刚好镇定，是不是？我一直在跟你对视啊，我好镇定。你好浮夸、啊，我才是最浮夸的那一个。你好浮夸、啊。然后你听我说啊，李诞，我现在来跟你说一下。你不像一个狼，我觉得你现在像一个美人狐。这真的是我听过最高的评价。你没有看到我吗？自从我坐在这儿之后，他看了牌之后，他不断的跟我这样。他眼睛那么小，泡妹眼里都能看到。对啊，因为今天人家贴了双眼皮贴，撑起来一点了。国庆老师，这个人的诱惑你就不要收下吧。不要管他啊。然后我继续说啊，您，我觉得您的眼神已经相信我是个好人了，那您我就先放到一边。马老师死的时候，他就说他觉得他自己是被女巫毒死的，然后他就羞辱了一下那个女巫，他说那个女巫是个晕巫。然后我就观察台上的人，因为被马老师羞辱一定会啊面露愧色，但是没有一个人这样。
只有很得意啊，对，就没什么好，只有李诞得意。我想如此厚颜无耻之人也只有李诞先生了，对不对？读错了被别人说了也还很镇定。我觉得读对了，我就是觉得读对了 啊那我是不知道，反正我就是一个村民。下一个姜思达来。你好，现在没有坐实。金金静，就是你不慌张的时候，是这样的，是吗？不慌，其实下面是这样。我特别好奇，你慌张的时候你人中会抖吗？我哎，我这手套脱下来都是汗哦，中会抖，倒出水来。我要看人中抖。这是什么社长？指着嘉宾说：“我要看人中抖。啊”好，姜思达。哎，三号和四号的发言。在我这儿都是做好的，嗯，然后我觉得八号是女巫这个身份是没有问题，同时我认为你有5%以上的概率刀中了人，对，所以我偏向一号是一个真实的狼人。对，昨天晚上有重大发现，我是预言家。昨天晚上因为我知道二号比较厉害，所以我查杀了二号，他是狼人。一会儿二号可能会发表更多他对自己的辩解，但是他刚才做了一个什么动作？他说我自己是一个平民，然后我怀疑一号和三号其实不是真正的预言家，所以他在做一个什么事情？他觉得场上还有预言家，他在找预言家，这是狼的一个心理。一号和三号假设如果都不是狼，他们挑预言家是为这个真实的预言家来挡刀，对吧？那如果我是一个真实的平民呢，这个时候我就会接受一和三挡刀的这个动作，我也继续帮预言家挡刀，才能让他活下去。但是二号刚刚做的不是这样的动作哦，他是在找预言家。但我觉得你不用担心，就预言家已经被你找到了，就是在这儿。八号还有一瓶解药，如果下轮我死的话你就救我好吧。这一轮二号全票出局，场上最多剩两个狼啊，有可能就剩一个狼，我们好好查过。好，颜如晶，场上不可能剩一个狼了，毕竟李晴天不会自杀的嘛，他怎么可能自杀呢？谁会救他？暂时还没感觉到有人会直接救他，所以我觉得场上问我来着，我说不救不救。对对对，这我觉得今天的女巫，如果她真是女巫的话，会不会太豁达了，已经跟大家谈笑风生？然后我其实也觉得，那个李诞老师。不用老师，就是李诞嘛，大哥啊，蛋哥就是，应该就是那个女巫，因为我之前看过他玩狼人杀，然后他确实就是第一把当女巫的话，必先死毒，就是不管盲毒，他喜欢盲毒，所以我已经猜到刚才这个任性的毒死别人，对对对，他就是刷存在感了，对，但是确实炸了马老师一匹狼出来，因为作为一个被盲毒的人，他不应该跳预言家。他跳预言家，而且他查杀的是毒他的女巫，所以他这个行为完全不做好，他肯定是一匹狼。然后这个行为有第二个意思，就可能是晴天他刚才假装是一个预言家，想说四号是一匹狼，然后四号其实一开始表情是有一点紧张的，因为他马上就被人查杀了。你这个角度哪看得到我啊？哎，我为啥看不到？然后马老师那个行为其实是有一点想要帮四号捞他起来的，所以我觉得四号在我这里未必是个好人。如果后面没有人在跳预言家，如果国庆老师跟建岳都没有跳预言家的话，那他预言家的身份是坐实的话，那就是剩下两匹狼，就是二号跟四号。我觉得他们好厉害啊！我觉得他们几个人说的都对啊，他们说你女巫，你当然说都对啊，都特别妥当。你可以收一下，让别人讲。马建岳小姐，我觉得思达肯定是预言家，因为我自己不会跳。然后我觉得马老师觉得是狼，就是直觉，女人的直觉让我觉得，而且今天好浮夸，特别浮夸。跟我之前你自己肯定不会跳是什么意思？因为我是村民啊，就没有什么可以跳的，我就是一个好的身份。然后我相信思达，然后马老师特别浮夸。你为什么就相信思达呢？因为我不是啊，我看了身份我不是，然后我就相信他呀。你也看了思达的了吗？我没看他的。你知道你自己是村民，你哪知道别人是不是预言家？你们现在在抱团，不要逼问他吗？他都相信我了，就不要逼。马建岳，你这么小，你谈什么女人的直觉？这么小，我想我也是女人啊。这来自天堂的忠告，我不要相信你。我开始以为是国庆老师是女巫，因为感觉他不会玩，然后就很有可能你问他你读不读，他读读读读读就。对啊，是吧？很有可能是这种心理。但后面我看到国庆老师这样问蛋哥：“你真的是女巫吗？”哎，我真的是。然后他就相信了，那他肯定就不是女巫了。好，OK。所以他就应该是个别的身份。好好。然后观察入微。八号，我觉得女巫是坐实的，目前我觉得是这样。
铁屋。现在才轮到李诞讲话，可是他刚才已经讲了很多话了。我觉得金靖绝对是狼人。你别指着我、那个、啊，对对。你怎么着了？我、那个、是狼人，你有枪了不起啊？你看他就特别急嘛，气死我了！我特别阿姨，嗨，强强不要说话。的标准是他就特别急，特别急。然后刚那个马建岳在那说嘛，说我是村民，他是冤家，然后金靖，你怎么就知道他是冤家？你怎么就知道冤家？我觉得他绝对是狼人。我想问一下，看他太太急了，我觉得就是他们仨。就是他们仨，一个他，一个他，就是他们仨，绝对的。说完了，说完了。哎，让我访问一句好不好？就是作为女巫，第一个就乱毒死一个人的乐趣，到底来自什么事情、啊？我就怕死了，死了就没法用这个了。他只有第一页可以救自己吗？不是。我懂你的意思。我就想用啊。你就是说，万一女巫不幸后面被人家害了的话，我还起码他拉了个垫背的是吗？我已经开心了，对，我就是。有那么多科幻的小说，讲说这个世界如果落在疯子手里面会混乱不堪，这就是现实版啊！好，你说完了、哦？说完了，说完了。好，我已经把最多时间留给国庆老师去想他要说什么。国庆，你要说什么？我的。我的个性呢，其实是一个。我真的是挺能演的，比如说我真拿到狼人了，我觉得我都可以用我的比较平和的这种感觉让他们摸不着头脑。我的个性呢其实是一个很强势的，就是你不要看我外表是这个样子，但我内心很渴望有一种强势的力量，这种我他是法官，否则我也不会我是狼人吗？下毒的事我干不出来，不是多大事，没事，不是多大事。但是我希望我能，就是跟你们在一起的时候，我希望我能够智商上能够有一个迅速的提升。我希望我能够，就是我能判断谁是狼人，然后谁是国庆大哥。你现在已经在说话了，所以你来不及希望了，你的智商必须要现在就提升了，必须要提升了。我觉得你是好人吗？这也要犹豫吗？反正我觉得就是你说的吧，能打动我，就是我觉得他的智商我是佩服的，因为毕竟是126啊。对，那就表示特别会骗人吧。他不玩这个游戏，每个人说谎其实都不愿意被人识破，第一次玩的人是很难跨越这个心理障碍。但是我觉得凭我的直觉，我觉得三号没有狼性。三号我看着他还是挺养眼的，你也没让我多看几眼，让他走了，真是走了就走了。然后马东，我是无力反驳，这是自然规律而已，并不是我不想反驳。马东老师，你看小肥狼对不对？我是小肥狼。马东，也许我认为你杀的对。对，真是运气好。所以你是打算要跟着李诞走了是吗？就咱们投票一起投。你就跟着我们投吧，咱们那个国庆老师，你智商一下就上去了，跟着我们投一下就上去了。我觉得你越说服他，他越没有显得智商上去了。这个第一把跟着你们吧，第一把跟着你们。收到了。好，那各位我们要投票，除了这个已经挂的人不能投之外啊，剩下的人要投票了。各位投好了吗？好了。大哥投好了吗？投好了。好了，我们桌面会显示投票结果，请显示。1、2、3、4、5，小猫得到了5票，国庆得到了1票，吴京得到了1票。他俩的票好怪啊。好，我们先让这个被投走的人，就是小猫，讲一下遗言哈。没关系，我就是狼，我就是狼，我就是狼。然后我刚刚在听剩下的平民在哪，先杀9号，如果游戏没结束的话，7号结束。啊，你说你是狼是吧？听到了吗？让你先杀9号，再杀7号。我记一下，记一下。我记一下。你怕大家记不下来？我怕大家。先杀九号。他太紧张了，我觉得。小猫安全带系好了吗 ？OK。杀九号。我们要把小猫送走了，好，走吧。好惨哦！
我们要进入下一个夜晚了，天黑请闭眼。狼人请睁眼。狼人，你要杀的是先杀九号，先杀九号。我让他自杀，骗女巫一瓶解药。请问狼人要杀的是李诞？你玩的太好了。狼人请闭眼，女巫请睁眼。女巫昨晚被杀的是，你有一个解药，你要用吗？女巫请闭眼。天亮了，怎么了？我想再死一次，就作为一个死人，我想再死一次而已。昨晚是平安夜，没有人死。这么滑稽吗？社长大人，出什么事儿了？我来分析一下，下一头狼我觉得是六号，因为你昨天晚上如果你验了我的话，就会知道我是一个好人的身份。那这个是好人，这个是好人，这个是好人。你先说他是预言家的意思是吗？啊，对，我就认定他了嘛。如果他等会儿说我是狼，他其实预言家，他也可能不验你呀。我这么不值得一验吗？谁想要验你啊？我这么不配吗？好，那我不说好了。放弃比赛了。他验我的话，那我就是好人；你不验我的话，我希望你验的是如今，他应该是一头狼人，因为排位子哦，这个好，这个好，这个好。那只有他是狼人，而且刚刚小猫死之后就说七和九可以杀，我不知道他是在帮七和九做身份。排位子选举在判断狼人吗？哎，对呀，昨天晚上新学的。他说七和九可以杀，那一个逻辑是七和九是好人，那这个就是狼人。还有一个逻辑就是他帮七和九当中大概有一个蔡国庆，有一点老蔡国庆老师，帮你说老师老叫哥哥，国庆哥，他有可能是在帮他挡狼的身份，所以我一直还在对你抛媚眼，有可能都是白抛了。怎么狼人不能嫁吗？也是可以啊，而且刚刚蔡老师问蔡老师，就是这个蔡老师问这个蔡老师，你是狼人吗？这个蔡老师就转移话题开始聊李老师的事情，所以我觉得也是蛮暴狼的啊。那就听你的，预言家，你怎么说我们怎么出。如果你敢说我是狼，我就咬死你。虽然我的眼里没有你，然后我没验你，但是我相信你是个好人身份。昨天晚上我验的是九号国庆哥，因为前一天我们的票型九号的票位有点奇怪，对，而且二号走的时候呢，在给自己的狼队友抛信息，让他刀七号和九号，我觉得是在混淆其他剩下的人的视听，就让其他剩下的人认为七号和九号是平民。我现在倾向七号可能是个平民，所以我验了九号，查杀。我看上去多像好人呢、啊，多像好人呢、啊，查杀。哇，好准啊！狼牌，把把查。所以二号是狼。九号是狼，这轮出九号没有问题。那核心的焦点就在于这一轮结没结束。如果没结束的话，一号可能就不是狼，就是你乱读。那七号和六号都有一定的问题，所以我一会儿要听一下你们两个的对自己身份的一个说法。我觉得其实这游戏已经结束了，因为最后一匹狼肯定是国庆哥。为什么呢？因为你想一下，如果小猫刚才那个行为不可能是为我指刀，你知道吗？就是他怎么可能会需要为我指刀呢？对吧？我是这玩游戏跟他玩了这么久，他应该相信我可以自己决定要杀谁的，所以他为他指刀的人肯定是一些新手或是新的玩家，所以新的玩家在我们局里的话肯定是七号跟九号两位是新玩家，然后而且小猫刚才投的时候很刻意的投了国庆哥，所以明显就是在想要混淆他是一个狼，就是想让斯达不去验他，但是我觉得他这个混淆反而让到国庆哥的那个有狼相的那对对，中文叫欲盖弥彰是吧？欲盖弥彰，对，欲盖弥彰。好了，
来，马建岳没盖好啊，就很明显这个票型。对，猫姐投了那个国庆老师，而且国庆老师刚刚明明说了，他说好，我就跟着你们走吧。结果一投票，马上就变了，那肯定是有问题的。这家伙不在奇葩说也这么激动啊！然后走了，然后猫姐走了之后，还问了一下蛋哥，小猫是谁呀、啊？小猫是谁啊？这种奇怪的多此一举的问法，我觉得很有问题。小猫是您晚上的狼队友，但是全部都是演技。我刚刚有一瞬间就是想到了一个特别可怕的那个后果，就是我他们俩加他是三个狼人的话，那我们就是不是被玩的特别傻了？对。但是是不是也来不及了？对。咋办呀？因为我昨天把他给救了。但是我觉得以他们的智力，他可能是自杀，然后骗我这一针，是他们也干得出来，对不对？是高估了你的智力、啊。哎呀，太高估了。但是我觉得呢，就是到这个阶段，智力已经没有用了，我就相信思达的人品，我现在就只能相信感情了。已经挂上人品了。所以等一下揭晓了，如果你真的读错了人，你还是高兴吗？错了人没关系啊，就是马东老师没读错，我读的就是马东老师这个人，不是什么身份。不是什么人，我读的就是他。你就是到哪个节目就要把他的老板给推得死就对了，解恨。然后，但如果救错个人，我会挺伤感的，我可能会流下泪水。嗯，我还是投国庆老师了，我没，不过只能一条道走到黑了。投我身上。我们这种重感情的人就是这样的，没有回头路可以走了，知道？好，最后一出悲剧正上演，国庆要请你发言了。我希望。我儿子千万别看这节目，看了之后他说：“爸爸，你咋回事？你的智商到哪儿去了？”我说：“爸爸不是会说，我说爸爸是唱歌的，我这个节目不是唱歌的，啊！你们最近不是参加了一个节目叫《爸爸智商去哪儿了》吗？”名称多了两个字。因为我没有玩过这样的游戏，你不知道人性这么险恶。对，我而且我自己觉得我对晶晶，我觉得我他这种无辜的眼神，嘻嘻哈哈的，然后我觉得隐藏性会特别的深。嗯，因为他们在这个牌桌上玩的太久了啊，然后在这个小弟小妹妹当中，我觉得你不是了。我不是小弟弟，也不是小妹妹，不是吧？我老阿姨，你不是狼了，不是狼，你不是。我觉得他不是了。国庆打算要怀疑颜如晶，我现在又怀疑他了。哎呀，我觉得他不是了，我还是觉得晶晶。觉得颜如晶啊？如晶在抖哎，你抖什么？他在刚刚就有一些颤抖。好，国庆老师已经发言完毕了，对吧？那咱们要不投一波颜如晶呢？就是咱们试试看看你要是被思达和如晶骗了，你真的。那我觉得能接受啊，就是他们都玩多长时间了。但我刚才的建议是说投下如今试试看，我就有点想投一下他试试看看是。刚才谁就说叫什么叫验身什么验杀，我验杀你，就你验的我。我验了您是狼人，您对这个判断有反驳吗？当然了。那您是什么牌？不告诉你，你看看我呀，我从来没有这么玩过，我第一次玩。哎呀，我没想到您是狼人，我们就这么无情的揭穿了，是吧？是不是要不狼先留一下？但我有点相信国庆老师。留的话就把这小马给带走。我就觉得应该带走你，现在。带走我不行，我现在情绪那个起伏太大了，我要投你。带走我就再带走一个。你现在是在暗示你是猎人是吧？嗯。哦。我明示。哎，那不就这样了？我们就投他，然后你把狼带走，咱们就结束了。好。完美来。来。你们投。怎么样？你们讲好吗？真的投我吗？你们投猎人，连真投我吗？我这是开玩笑而已。你现在知道不可以这样开玩笑。别人我们还是牵头蔡老师吧，有种就牵着啊，我们就投他吧，看他能不能带走人啊。他带不走人，他不要投你，你就爆了算了。我懂了，李丹的态度就是投他绝对结束了。我的态度就是投他，这游戏绝对结束。然后照他说的就带走一个狼就好了。要么他就是狼，就投出去了嘛；要么他就带走狼嘛。我觉得这样效率比较高。但是你不怕他帮狼玩吗？
我怕他帮。对啊。我现在不想听你说话，我觉得你在伤害我。虽然我还不知道真相，但我很害怕那个真相。我就投他了，行。好，各位，我们讨论到一个段落了，我们现在投票了，请拿起你的手机来，决定这一轮你要投给谁吧。啊，真的。我真的投我吗？好，袁如晶不要说话啊！你刚才自己袁如晶创造历史的时刻到了。好，各位投好了，我们要揭晓了，请放下你的手机吧。请桌面显示出来这一轮投票结果是。只有我投了九号。只有我投了九号。等一下，我研究一下。没有人在听你这个预言家讲话。对，没有人在管我。我下轮我死了。现在有三票给了颜如晶，所以颜如晶要离开我们了。如晶，你离开之前，创造历史的时候到了。你刚才号称你要带走一个人，现在把你认为的狼带走吧。我就是个村民。他就是狼。村民出来闹什么？他就是狼。没有，下一回就投那个谁？怎么回事啊？你投我？他我俩，你俩肯定是没有没有。我是觉得这样可以给国庆老师一个很好玩的选择。你快别说了，你就是没有，现在已经要走了，你还讲什么？对，我说一下嘛。你带不了人，他是预言家，现在谁要相信你？你就是你俩还互相保啊？他是女巫，现在有一个猎人。那你投我啊？你这话太没有说服力了。你也投我呀？我跟你们开玩笑的。你们听我说，这个很好玩，这让国庆老师非常紧张的刺激。现在就剩下一个名了，如果你把那个剩下的名兜了，你就赢了。但是这个名是静静还是小马，是你夜晚里面唯一的赌局，因为你得屠边，屠边就是把一边的人给杀死，剩下一个平民，但是你得猜到底是四号是平民，还是七号是平民。等一下，场上是不是还有个猎人啊？对，你这样问我怎么回答你？你们自己讨论吧。那他要是瞎把他带走，哎，那个人说他自己要走了，我们敲钟把他带走吗？很好猜，真的、啊，你不应该那么说，你就刚才就爆掉就对了。我没有爆，你还装，我就是个谜。你刚才爆了，你就不要说那么多话。二选一。哎，我们要进入黑夜喽，各位请闭眼。狼人请睁眼，狼人你要杀的是。静静还是小马，是你夜晚里唯一的赌局，如果你把那个剩下的名兜了，你就赢了。好，天亮了，睁眼吧。昨晚遭到袭击的是四号金井。国庆哥哥，来，我们去后边聊一聊。各位，游戏结束了，狼人死光了。哎，你居然怀疑到我。我们太为难国庆了，我的妈呀，真的为难我啊。来，我们欢迎各位已经过世的玩家回来吧，回来晴天。好，现在我们现在先为大家揭晓，刚才游戏之所以结束是因为金靖把国庆带走，国庆是狼没有错，然后另外两个刚举手。其实有战术的，晚上对我让马老师跳预言家，我跳女巫，但是一睁眼就被那个八号李诞就整个把我们的节打乱了。所以你的关键，所以看起来是一个战术。我的天哪，我太厉害了。我跟你们讲，国庆第一次玩，然后小猫被带走之前呢，在那边比说。然后我就急着想要翻译给他听，你们到底在比什么？你们要不要跟大家解释一下？每一次狼人睁眼的时候，他们会分配角色，对不对？对。好，那小猫指我说，你跳
预言家。哦，我跳女巫。这是女巫啊？对，这是女巫啊。这是猎人，这是猎人。这是猎人，这是预言家，这是女巫。好，记住了，记住了。我当时我说我查杀八号，没想到天一亮，我被他毙了。然后他跳了女巫，然后我也没有办法。这游戏关键，真是太关键了。当姜思达验了国庆以后。其实游戏就已经结束了，对。但是那时候我们作为一些死人，而且是死得这么惨，只能给他们造成一些精神上的困扰，争取让他们心里难受一下，也是一个报酬。而且你们要理解，第一次玩的人被抛在场上当唯一的狼人，对啊，我的压力太大。关键头狼一走的话，我心一下就慌了。他有没有？他有没有生路？他有生路。他如果第一次不要杀思达的话呢？他我走的时候，其实在给国庆老师递话，让他自杀，起码能骗一瓶解药。骗不了，那一晚上不是厮打，我谁都不救。真的？真的真的，我因为他告诉我吧，就是我被杀了就救。好感人哦。可是如果刚才国庆选了杀马建岳的话，他就赢了，就赢了，对的，就是他今天诱惑的我小狐狸精。好，游戏总是充满了遗憾的，大家就放下吧。接下来呢，我们要再招待客人用餐了哈，招待客人用餐，来伤感情了。饺子，哎，你笑起来也很甜，也很甜。谢谢好马配好鞍，好酒配好餐的马爹利鼎盛，所以一边吃着饺子，一边喝马爹利。为什么是饺子？因为它是马爹利，现在你要配中餐吃，你会发现一些很独特的味道。哦，跟大家普及一个小游戏，就是明期暗期，有人玩过吗？玩过。我数一，顺时针方向二三四五六，但是遇到七的时候不能说七，对，也不能说那个数字，那代之以什么呢？马建元，你们在听啊？不管是什么，都用马，然后爹，然后立来代替，然后立完了以后还用马。有人错的时候，所有没错的人要举双手说鼎盛。为什么？就说明我发现他错了，没有发现他错了的人跟他一起受罚。我的妈呀！因为说明。你的智商跟他一样，清晰了吗？清晰了，试一下。清晰可是可能玩不好，试一下。从法官大人开始吧，顺时针方向可以吗？好的，一、好、二、三、四、五、六、马，鼎盛。刚刚解说的时候你就顾着吃饺子，试一下。好，那现在从他开始，从他开始，对。哇，这么实诚啊你？一、二、三、四、五、六、马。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爹、十五、十六、立、十八、十九、二十、马、二十二、二十三、二十四、二五、二六、爹、二七、八、鼎盛。国庆老师没有说鼎盛啊，我们来干一杯了。来，大家一起吧，大家一起，一起。我们问了我们的来宾一些问题，当中有一题说，请问国庆或者是李诞，你们最向往的耍大牌的方式是什么？我想。然后国庆回答了一题说，蔡家硬菜帮主，这个是什么？这是什么？对，因为我对别人说过的那个，你别怪我啊，我说过的最美好的谎言，就人家问说。蔡康永是谁？我说蔡康永是我哥哥。啊，蔡依林是谁？我说那是我们家妹妹。蔡明是谁？我说那是我们家大妈。这个定位很准。所以呢，我就觉得，如果说你们不得不服，在当下的中国的娱乐界、演艺界，这蔡家的势力啊，你们必须厉害，要跪拜的啊。那我们聚在一起干嘛嘞？所以我说我们蔡家帮吃菜啊，而且我们都得吃硬菜，其实饺子不叫硬菜啊，这太一般了啊。硬菜帮，对，硬菜帮。好，国庆的想法跟李诞的不太一样哈。李诞，你记得你写了什么吗？记得，我记得。你亲口说出来吧。就是我觉得最耍大牌，当然这是想啊，我觉得这辈子没戏了。就是有一天，马东老师邀请我去奇葩说当男神。但是呢，我
档期排不开，因为我要去参加《康熙来了》复播的第一集。哎呀，我爽死我了！太爽了，爽死我了，爽死我了！真的真的，所以既然他反正也排不开，就别请了。能，既然他要去，既然他要来，康熙就不要复播了。所以你到目前为止没有显，因为国庆雍红了这么多年，他当然有很多立场可以耍大牌，可是李诞你已经开始耍大牌了吗？那这不哪敢呢，我都要吓死了，我就特别怕人说。有人说过了吗？现在不是，就是那记者吧特别坏，他每次见你第一个问题，李诞你红了以后什么感受，就这个问题特别难回答。我怎么就红了，我就真没觉得，我就每次都得解释半天，就特别别扭。吐槽大会火了之后他就不理人了，吐槽大会火了之后他就不理人了，根本不像他说那么忠厚。他在演艺圈受重视之后，他就不把一般人当朋友了。对，就是邀请我去上过一次吐槽大会嘛，之前交流好好的，我上完之后就不理我了。哎，特别好，就是但是确实也顾不上，忙了啊，忙。你忙了，你顾不上跟人家做朋友啊？没有，他瞎说。对我们挺好的，挺好的。你现在走在路上会有人尖叫吧？也不多呀。啊！踩我脚啊！最多是这种情况比较多。第一次被路人请说一起合照吧，是什么时候？多久以前的事？啊，那倒是挺久以前的了。尤其我以前不是红头发嘛，啊，特别扎眼，对，特别扎眼。所以一律答应吗？就是会摆出微笑来好好跟人家合照吗？当然，我特高兴，我就特爽，我就太好了，来。所以国庆兄也是任何时刻找你拍照都照。对，我们一般就像我们这个资历老的一直有这样非常好的一种品行，我真的是这样子的。我从来，因为我也有过想跟别人拍照的时刻，但有的人真的就拒绝了。真的拒绝你？在我歌坛起步的时候我也会有那种心情想跟一位啊大牌明星前辈拍照。没办法啊，然后就没有照成，然后心里的那种感觉，我觉得特别又害羞，然后又觉得很不好意思，尤其旁边还有别的人，我有过那样的经历，所以我特别能体会那种心理心态。对，国庆老师其实跟他以他的艺术生涯来说，跟我父亲他们是一代人。他最多的活跃于舞台上的时候，跟我父亲同场的时间特别多，对。那个时候我们参加很多那个外地的重大的演出啊什么的，没有马季老师那是开不了场的，所以我们全都沾了光。当然那会儿劳费也不高，那会儿我唱一场才10块钱，嗯，都让马季老师拿走。谁爸当时是12000，我就知道。太多了，分一点给别人。你看给马东老师讲多胖，你说都是克扣在国庆老师的钱。对，然后那会儿我还记得有一个那个我们那个这个内地的，这应该说那会儿是首屈一指的一个大影星小庆姐，是她那会儿拿的多。那会儿的钱呢都特别少，老百姓花什么几块钱去买票，然后有钢镚有毛票，有1块2块5块的啊。这能说吗？反正那是我看着他拿那枕头套子装那个钱。因为到后台，对，那个时候就是这样的，就是卖，那会儿真是卖票，好过瘾，不像现在有什么那个找粉丝去啊，有托有赞助都没有，就是你真的明星你有实力的话，你就是靠卖票演出，但那会儿的票价太便宜，所以然后收10元要表演多少内容啊？我那会儿很受欢迎的，我一唱得唱6首歌呢。那一首才不到2块钱呢。不是这么算，不是这么算，不能这么算吗？80块钱的，是两三十这样。突然数学开挂，也不知道为什么。康永哥，我怎么也没想到我能熬到今天呀、啊！真的，就现在给的多啊，所以我撑到今天就等着今天呢。死活我那会儿10块钱一场的时候唱的太辛苦了，我跟你讲太累了。国庆老师，我讲就是熬到今天，这个其实是一件。就值得骄傲的事情，我很骄傲，但是没有想到，就熬到今天的时候，有一些你不知道他从哪儿冒出来的，一个节目就火了的人，对啊，他也坐在这旁边，对啊，真的是怎么回事啊？怎么回事？你录的真是怎么回事？当时他跟令尊大人同台演出的时候，你在干嘛嘞？啊，94年那时候我已经26、7岁，那时候我5岁啊，我5岁。
问你了。是这样，国庆老师那时候在参加重大的演出，然后我在后台，然后能够看看，李诞就应该是他妈抱着他坐在前排的场地上，我站在侧幕条那儿偷窥。那个报幕员长得又高又漂亮，然后就穿个高跟鞋，然后在那边，可能后台有点冷，国庆老师就可以过去温暖的从后面抱住那个女生，那个女生一点反应都，就像你正常一个女的，你一抱她一哆嗦，没有，很自然的就那依然那么待着，我们在旁边看着说什么情况？你他怕他冷，帮他温暖一下，对不对？对，这是你的惯性对待主持人的方法吗？是温暖。我有这一幕吗？有，你真看到了？真的？你确认她是个女的？是确女主持人？绝对，报幕员嘛，报错报幕员，你们的真是的，舞蹈演员吧？舞蹈演员不是第二回是舞蹈演员，他忘几次啊？什么第二回舞蹈演员？不过我的确我的性格，我想说，我是一个，你会抱一下，对，我是一个很温暖人的这个性格啊。我觉得在场有谁冷吗？哎，静静冷吧，今天好冷啊，好冷啊，冻死算了。好，我们今天请到两位新社员加入我们，是的，表现果然是各如他们的个性，就是，一个暴躁的人就很暴躁，然后一个平和的人很平和的度过了我们的难关，然后今天没有为难到你吧？挺好，我们赢了还小。是，那要送人家礼物喽？对，我们由这个我们的冠名赞助商苏宁超市，给两位准备了两份不太一样的，既不相同又是表现他们心思的礼物。来，我们请苏格拉宁来拿上这个礼物。哎，苏格拉宁给到蔡国庆老师的是驻颜蔬菜礼盒。哇！然后还要给国庆老师，您看里有一个奖状在那个盒上面。哎，那是送给您的。对，少年马东的奋斗目标，确实如此啊，这是真心话。然后送给李诞的。是不太重要了，就过吧这一环节，要不啊，不是客户呢？送给李诞的是天鹅蛋啊，我爱吃。你上面那张奖状写什么？预言家发金水的最强诗人。你现在还喜欢当诗人吗？诗人是我的底色，对，没问题。谢谢两位新社员今天的表现，那最后我们要拍照喽。对啊，在拍照之前，我们要感谢我们的这个冠名赞助商，由。刚刚摘下来，刚刚捞上来，刚刚从鸡窝里掏出来，就送到你桌上的苏宁超市冠名赞助饭局的诱惑，谢谢。来，用一个2000万拍到你脸上的 OPPO 21拍照手机，大家挤在一起吧，来吧，2000万拍到你脸上，谢谢大家陪我们度过今天的饭局，谢谢社长，谢谢，开心。可以和朋友们躺在家里一起玩的饭局狼人杀，你可以在微信、手 Q 和应用宝都可以下载到。这是饭局的诱惑，官方的饭局狼人杀。上喜马拉雅听一听这一季的《好好说话》，在饭局上，你会是一个会说话的人。拍乐不间断，天天都好看。看视频必备腾讯视频 VIP 会员。跟马东也是20多年的交情了，因为我跟他的爸爸跟他的父辈就是非常非常好的这种朋友啊。我跟他同岁，然后但是他的人生轨迹就一直是高举高打高来高去的，对，他就是一直是我们觉得跟我们虽然同龄但不相关的那类啊，那类人，关键是长得还好看。我不爱骗来骗去的，因为我吧平时在生活中吧就已经天天骗人了。我看到李诞所写的诗的时候，再加上他现在在节目当中的那种一个段子手的一个形象，我觉得高度吻合。因为台上的段子手，台下有面对自我的那一分悲凉。关注微信公众号东西门，共赴有趣的高潮，治愈陈年的无聊。搜索微博话题饭局的诱惑，与节目官方微博互动，看明星组局狼人杀，真话假话扒一扒。来豆瓣加入饭局的诱惑小组，
看饭局不停聊，快乐不间断，天天都好看。看视频必备，腾讯视频 VIP。我人生当中从来没有针对过张绍刚。爸爸再也不出去跟别人吵架了。你在地铁上睡觉，你都这么享受干什么？那电话那端就是张绍刚。李湘，你笑也笑不了多久。为什么？李湘写真。写真在日本。就是说很真实的照片。李湘今天来啊，他带来了很多跟你有关的故事。来，那个我觉得服务员可以上菜了。李湘，哎，你跟马东之前啊，报复的意图这么明显吗？李湘是个地雷区。哎，我想问一下，咱们还杀吗？各位，天黑请闭眼。我这一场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身份。当有的人。貌似无厘头不断地插别人话的时候，其实在某种程度上他是在破别人的节奏。刚刚李湘老师说他是初学者，但是他异常的镇定。没有人投我，你敢投我？从三号开始一路滑过来。其实我是猎人啊。哦，你知道有一种玩法叫自爆吗？我是预言家。这个太胡扯了，晴天是有问题的，投他。你们接着把我也带走吧。所以现在场上只有一郎，不要放过他。两个女生不要为了一个男生吵架。啊，你听我说，